Oh, just finished, Josh. Oh, yeah. Wonderful. Very good. Excellent. Impressed. Tashi Dili, Your Holiness, Tashi Dili, Hamburg, guten Morgen. Die Begrüßung im Namen des tibetischen Zentrums wird meine Lehrerin Carola Rolosch, die ehrwürdige Bhikshuni Jampa Zödrin, halten. Sie erhielt am 7. März in diesem Jahr in Bangkok im Rahmen des Internationalen Frauentages der United Nations den Preis für außergewöhnliches Engagement für buddhistische Frauen. Die Auszeichnung würdigt ihren weltweiten Einsatz für Rechte für buddhistische Frauen. So hat sie immer wieder für eine gute Ausbildung tibetischer Nonnen und die Wiederbelebung des buddhistischen Nonnenordens eingesetzt. Sie war unter anderem maßgeblich an der Planung und Umsetzung des Internationalen Kongresses zum buddhistischen Ordensrecht, der sich mit der Wiedereinführung der vollen Ordination für Nonnen befasst hat, beteiligt. Seine Heiligkeit hat in seiner Ansprache eine wegweisende Richtung angegeben für die Wiedereinführung der vollen Ordination für Nonnen am letzten Freitag. Bhikshuni Bhikshuni Jampa Zödrin arbeitet an ihrer Dissertation über den Chakya-Meister Rendava, der Tsongkhapas Hauptlehrer in der Madhyamika-Philosophie gewesen ist. Daneben ist sie als Lehrerin im tibetischen Zentrum Hamburg tätig und leitet außerdem seit vielen Jahren erfolgreich die Flüchtlingshilfe des tibetischen Zentrums in Hamburg. Eure Heiligkeit,
Es ist mir eine besondere Ehre, Sie heute hier im Namen des tibetischen Zentrums ganz herzlich begrüßen zu dürfen. Das erste Mal begegnete ich Ihnen 1980 im Alter von 21 in Dharamsala, wo ich 3 Monate an der Library of Tibetan Works and Archives. 很抱歉，我不懂德文的缘故，所以这一部分我没有办法进行翻译。那只有到达赖喇嘛开始讲授的时候，我才有办法从藏文翻译成汉文。那如果，这之前没有办法翻译的地方，请大家原谅。Und ihnen einer nach dem anderen eine weiße Glücksschleife überreichen zu dürfen. Die große Hingabe und das Vertrauen dieser Menschen in sie waren deutlich zu spüren und haben mich tief berührt. Während der 3 Monate in Dharamsala kam auch eine ihrer Delegationen aus Tibet zurück. Die Library hatte an diesem Tag geschlossen und alle hörten gespannt den Bericht über die aktuelle Situation in ihrem Land.Später sah ich hier in Hamburg einen Film über die Reise dieser Delegation und erfuhr, was sich vor und nach ihrer Flucht im Jahre 1959 in ihrer Heimat ereignet hat. Ich war schockiert. Ich wurde im Jahr 1959 geboren und bin inzwischen 48 Jahre alt. Es ist für mich unfassbar, mit welcher Geduld und Ausdauer sie sich schon so lange unermüdlich Tag für Tag und Jahr für Jahr für das Wohlergehen ihres Volkes und damit auch für die echte Autonomie Tibets einsetzen. Ich gebe die Hoffnung, nicht auf, dass sie dieses Ziel bald erreichen werden. Das tibetische Zentrum wird sie in diesem Bestreben auch weiterhin nach besten Kräften unterstützen. Eure Heiligkeit, Ihre Besuche hier in Hamburg gehören zu den wichtigsten und schönsten Erlebnissen in meinem Leben. 1982 war ich maßgeblich an der Organisation Ihres ersten Besuchs in Hamburg und Ihres öffentlichen Vortrags im Audimax der Universität Hamburg. 从英文的翻译，那我大致上翻译一下，大致上，刚刚这位，尼斯，那。讲述了些什么？那我曾经呢，有跟一些团体有去过达拉姆萨拉，那看到了就是有关西藏的这些影片、纪录片，我感到非常的惊讶。啊，让我对西藏的这个问题有深刻的认知。那在此，我也非常的随喜您的昼夜的对我们的这种努力和奉献。那我在此非常的随喜，而且我代表着西藏中心，汉堡的西藏中心呢，想要跟您说，那我们会全力的支持您。Für eine Woche errichteten wir eine ganze Zeltstadt in der Nähe unseres Meditationshauses Senkeling. 11.000 Menschen nahmen eine Woche lang an ihren Unterweisungen teil. Für unseren im Januar 2003. 在1989年的时候，我们曾经有计划要来邀请您来。War dieser Besuch der Höhepunkt seines Lebens gewesen. Immer wieder betonte er, noch nie so klar den Stufenweg zur Erleuchtung, den Lamrim, gehört zu haben.Seit 30 Jahren, seit Beginn des tibetischen Zentrums 1977, sind Sie, Eure Heiligkeit, nun schon unser Schirmherr. 那我们的前一任的教师，也是土登老王，也非常慎重的想要邀请您来我们开示。Sie sind uns ein Vorbild, wie wir den tibetischen Buddhismus. 您也一直赞助着我们，就是德国的这个西藏中心。多谢您长期的这个赞助。那我们非常的感谢您对我们中心的支持以及开示，以及您善巧的教授，使我们对佛法有更深入的认知。再次的感谢您。Der Buddhismus schaut in Deutschland auf eine mehr als 100 Jahre lange Geschichte zurück und hat eine gute Entwicklung genommen. Einrichtungen wie das tibetische Zentrum zeigen, dass es auch im Westen. 在德国，佛法的历史只有100年之久。
而且它在正在迅速的增长当中。Der mittlerweile schon rund 1000 Menschen von, neben ihrem Beruf belegt haben. 汉堡的西藏中心有提供藏传佛法的教育，是从1988年开始。Im Dezember startet der 8. Lehrgang. Wir betreiben seit 1996 ein Meditationshaus in Schneverdingen in der Lüneburger Heide.那我们有所谓的冥想的一种训练，那我们也有就是课程的这种教授。那这种冥想的训练呢，是从1998年开始的。Der Meister Ayadeva lebte im 2.-3. Jahrhundert und gilt als einer der größten Gelehrten der Madhyamaka-Philosophie. Seine Schrift Chatushataka, die 400 Verse, sind auf Sanskrit nur noch fragmentarisch erhalten. Alle 16 Kapitel sind vollständig. 那这次尊贵的尊者您要为我们教授提婆菩萨的这个四百论。81für uns aus dem Tibetischen übersetzt ins Deutsche übertragen.那我们的翻译者也把这个四百论从藏文呢翻到了德文。中文的部分呢，因为今天早上目前还没有，但是我会尽量的在今天下午的时候请邀请单位呢复印给大家。所以请你们下午的时候到耳机的那边领取耳机的那个地方去拿四百论。若有不方便的地方，敬请原谅。那期待，并且我们祈求佛法能够长久住世，以及西藏的文化能够真正受到保护，不被破坏，使藏传佛法也能够长久住世。亲爱的法友的兄弟姐妹们，那从今天起呢，那大约在五天内，我们将要讨论或者是解释有关非常重要的一个经典。那这个经典呢，的确并非容易了解。那就连我个人而言，我也不是很容易的能够去认知里面的内涵。那以及在这个经典里面，这个讲义里面有一些的这个寄送文，我也没有办法去解释。所以如果没有办法解释的话呢，我就是会念过去。但是无论如何从听者或者是讲者而言，我们这两方我想都具有非常难得的这个机缘能够来去学习这一部非常重要的经典，尤其是在这21世纪的时候。那这一部讲义呢，大约已经有2000多年的历史了。那现在这部讲义还仍有它的作用。那我每一天自己的一个修行而言，也是
从这一部讲义呢得到许多的这个有益的帮助，有益的教授，那是从来自这一部的讲义的。因此无论我到何处去教授的时候，尤其是对群众解说佛法的时候，那尤其是这些群众是来自于不同佛教国家的时候，那我在开始的时候呢，我先会准备一些唱诵。那刚开始的第一个的唱诵是由巴利文来去念诵经文，那大约大部分都是从斯里兰卡或者是泰国的这些比丘众会来唱诵这个经典的。为什么呢？因为以佛法历史的一个语言来讲，那巴利文是最早期，也就是佛在世的时候使用的语言。那接下来我们就会邀请懂梵文的这些修行者来去唱诵，或者是梵文语言建立的这个经典。那以梵文语言建立的经典历史最悠久的这个传承来讲的话，那就是汉传佛法了。所以我们会请汉文来去唱，懂汉文的人来去唱诵。那之后我们会去请像日本啊，或者是也就是跟汉传佛法有联系的这些的佛教国家来去唱诵。那之后那就是我们西藏人。那在佛法历史上来讲的话，我们都具有巴利语言所建立的这一个佛法的教理，以及梵文语言所建立的这个教理，我们两者的传承都具有。但是在佛法历史上来讲的话，我们算是非常幼小的，所以我们安排在最后。那没关系，你们在此你们有筹备什么样的唱诵，你们就按照这样一个次序，你们来去唱诵吧。Hier auf der Bühne eine kurze Sutra-Rezitation zu machen. His Holiness would like to have some representatives of the Pali tradition to do a recitation here on the stage together. And you could do it also? Are some bhikkhus still here, Kusuma? I think, okay. Usually I do that way. Yes. But not just fixed. Okay. 就说我一般有这样做，如果有的话可以，没有的话也是无所谓。如果今天已经有的话，那我们就请越南的比丘。那当然我也认识您个人已经有多年之久了，那现在请您来唱诵。Liebe Brüder und Schwestern, ich möchte Sie ganz herzlich begrüßen. Und in den nächsten fünf Tagen werden wir hier gemeinsam einen sehr wichtigen Text diskutieren, über den ich Erklärungen geben werde. Dieser Text ist nicht einfach zu verstehen, auch für mich selbst auch nicht einfach. Und, aber vielleicht werde ich nicht jeden Vers erklären können, sondern manche Verse deshalb einfach nur vorlesen. Sie sind hierher gekommen, weil Sie Interesse an diesem Text haben. Sie und ich auch empfinden es als eine große Ehre, dass eine gute Gelegenheit, kostbare Gelegenheit, dass dieses Ereignis zustande kommt und wir uns mit einem solchen wichtigen Text beschäftigen können. Dieser Text ist etwa 2000 Jahre alt und hat doch nichts von seiner Relevanz auch für heutige Zeit verloren. Ich selbst denke oft über diesen Text nach, meditiere darüber und empfinde das als sehr hilfreich. Wo immer ich Unterweisungen gebe, buddhistische und Buddhisten da sind aus den verschiedenen Ländern, versuche ich so zu machen, dass bei dem Anfang, wenn die anfänglichen Rezitationen ausgeführt werden, traditionell wir die verschiedenen Traditionen berücksichtigen, sodass Brüder und Schwestern aus der
Pali Tradition, ein Pali Sutra rezitieren, Brüder und Schwestern aus Sri Lanka oder Thailand, denn das ist die älteste Tradition des Buddhismus. Und dann rezitieren wir einen Text aus der Sanskrit-Tradition, meist das Herz-Sutra, vorgetragen von unseren chinesischen Brüdern und Schwestern, und weil das die zweitälteste Tradition ist. Und dann dazu gehören auch die Traditionen aus Korea oder Vietnam oder auch wenn Japaner anwesend sind. Und das Dritte, die jüngste Tradition, ist die tibetische Tradition, in der sowohl die Pali-Tradition als auch die Sanskrit-Tradition eingeflossen sind. Nicht jedes Mal können wir alle Traditionen tatsächlich die Rezitation vortragen lassen. Und heute möchte ich meine vietnamesischen Brüder und Schwestern bitten, von denen ich einige schon sehr lange kenne, das Herz-Sutra oder ihre Rezitation vorzutragen. Careful, careful. Okay. Thank you.
공급자입니다. 아주체, 맞아. 아주체, 아주체. 那现在呢？我们用藏文呢，啊，来去念诵一个短的祈愿文。故事你爷爷是出自康云当中了偏不偏南南西你爷爷的屯住着。看到杨大登被拖到南马关的那座地上吧，你的家族先被拖去山间，用的拉下车了。到日前，马建梅跟南建我呢，说说让人一起去，就上街外用拉下车了。嘎得嘎得巴拉嘎得巴拉，什么嘎得不得说？嘎得嘎得巴拉嘎得巴拉，什么嘎得不得说哈？嘎得嘎得巴拉嘎得巴拉，什么嘎得不得说哈？现在呢，解释有关佛法的教义。那佛法的教义当然是一个属于就是比较传统的一个宗教信仰，也就是比较古老的宗教信仰的其中之一者。那在亚洲里面是如此的。那但是在今天虽然是讲到佛法的教义，但是在此的群众有来自很多的地方，所以现在在西方有越来越多的人对于佛法的教理呢感到兴趣，因此有越来越多的这种佛教的这个中心在不同的这个国家一直在发展当中。那这些的国家不一定都是佛教的国家，就像这里德国以及汉堡里面，那有很多年，如果就像之前所说的你们说在德国的佛法历史有了一百年之久了吗？所以这次机缘呢来去为大众介绍或者是讲授佛法的教理。那依据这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讲义来为大家教授。那在这个同时，无论我在何时对群众尤其是西方人士介绍佛法教理的时候，我都会明确的表示，那也就是一般而言，我们最好保持原有的传统信仰，最好不要随意的去改变自己原有的信仰，因为这不是简单的一件事情。举个例子而言，有一些我的朋友那当我1956年的时候来到了印度，那有一些西方的尤其是欧洲人士，那他们表现出对佛法深感兴趣的这种表态，那于是他们就改变了信仰，他们认为自己是佛教徒。
但是当他们面临往生或者是死亡的时候，那于是他们的想法当中，原本就是对造物主非常深刻的这个印象呢，呈现出来。那这个就是代表说他们已经有矛盾的一个现象存在了。那有一位西藏女士，大约在1959年的时候，那她来到了，她跟她的丈夫，哦，那她的丈夫也是一位就是西藏的官员，那她跟她的丈夫，往生，但是她的孩子还仍然存在。那当然在那个时候，就是西藏的流亡政府正在遭遇许多的挫折和困难。所以那时候有许多年轻的这些小孩，那以及从藏地里面那非常少数的这个小孩，那因为他们没有受到父母的照顾，其原因是因为他们必须要去做这种工人啊，要去修铺啊、道路等，所以他们把自己的小孩呢放在自己的旁边，就是修道路、修铺这个马路的这个旁边，那所以使得很多的小孩没有办法受到照顾和去世。那这位西藏女士的这个小孩呢，后来被一位就是牧师啊给照顾，那给予他教育，那让他进入了这个基督的学校，所以他在最困难的时候，那他的小孩却被这个基督教的这个牧师给照顾，所以大约在60年的时候，他来看我，他跟我讲。那他就是跟我讲他的个人的所遭遇的这一切。那他说在他这一世他是基督教徒，可是他的下一世他想成为佛教徒。那这也是一种矛盾的一个现象。所以我觉得最好保持自己原有的信仰。因为我们经过了好几代，那具有这种文化背景和习惯呢，说明已经受到这个自己的原有的宗教信仰的影响。所以同样的，在西方国家，像德国这里来讲的话，大部分都是属于基督教的一个文化背景嘛。所以我建议你们最好保持自己的信仰，不要轻易的改变。那当然有一些人，尤其是个人，当然像西藏人来讲的话，有少数的这种回教徒，那他们这个少数西藏藏族的这个回教信仰有了400年之久了，就是4世纪之久。那当然有少数的一些回教还有基督教，那同样的像印度来讲的话，有一些西藏人，在印度里面的一些西藏人，他们是基督教徒等，这也是有的。那当然，在百万人里面，有一些人确实的确的非常，对于这个其他的宗教信仰深感兴趣，因为他对自己的这种原有的信仰，他觉得说无法相信，那这是个人的一个自由的问题。如果您真的觉得佛法的教义或者是佛法的一个思想对您比较适合的话，或者是对您比较更有影响的话，那我觉得这是可以的，那您可以修行
佛法的教义，但是以这一个个案而言，我时常会呼吁你们，当你们转变了自己的信仰，放弃了原有的这个信仰，因为原有的这个信仰没有办法就是真正的帮助到你，这并不代表说这一个社会或者您所居住的社会或者是人类的社会不需要这一个宗教信仰，并非是如此啊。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尊敬真诚的尊敬这个原有的信仰，纵使你的信仰改变了，但是我们还是要尊敬，这是非常重要的。你必须要从内心深处尊重你原有的这个已放弃的信仰，这是非常重要的。否则呢，会有可能会去，当我们改变宗教信仰的时候，你有可能会去批评原有的信仰啊。以及另一者的一个意见呢，就是说现在我们的世界已经慢慢在缩小当中了，以及完全密切的互相的在依赖这当中，互相关待当中。那我们现在的这个非常时刻呢，就是处于现在这种的状态当中，所以这是非常有益的。如果我们能够去认知其他的信仰，那这样的话我们才有办法真正使得宗教之间的和睦相处。因为有许多不同的人来自不同的宗教信仰，当你了解到其他宗教信仰的时候，你才有办法真正重新发露起你对其他宗教信仰的一个尊重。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有帮助的，当我们去了解到其他宗教信仰的一个修行，或者是其他宗教信仰的一个价值，或者它的一个系统，这也是一个主要的理由。我觉得解释佛教教义在西方国家，就是针对这种非佛教国家的地方，我觉得可以解释佛教的教义，我觉得这是可以的。所以在过去我有这样去做，那我有一些基督教的朋友，那他们跟我说，透过您的这个佛教的解释之后，那从中我们学到一些更多的这个知识，让我对上帝的信仰呢更加的强大。有一次在英国的时候，那有一个就是基督的这个团体，那他们是 John Mann， 就是一位来自加拿大的这个弟子，那他们就是邀请我来为他们教授。那他们的这个经典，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挑战，因为我是佛教徒，我根本对于这个造物主和上帝是没有概念的，但是我现在要按照他们的教义，以他们的讲义来去对他们教授，但是我全力尽力而为了。那我大约花了三四天的时间为他们教授，那他们非常的高兴我对这个上帝的解释。So like that, you know, respect other tradition. 所以尊重其他的宗教信仰，并且去认知其他的信仰，这是非常的重要而且有益的。我们要知道说，有很多的人他必须要透过不同的信仰获得利益，
当你了解到这一点的时候，你自然就会对他们产生尊重。所以有许多的这种主要的这个信仰，如同基督教、犹太教、回教，虽然在见解上来讲的话，我们有很严重的不同，但是在修行的一个内涵来讲的话，我们的目标都是一致的。所以在过去几世纪当中，那这一些的这个宗教信仰确实给予人类的社会带来了无比的贡献以及无限的利益。那同样的，今天有上百万的人因由这些主要的信仰而获得了心灵的依靠，我相信将来也是如此。在将来的几世纪当中，那这些主要的信仰还是仍然会扛起这个重要的这个责任来去帮助更多的人。所以我们可以用这种的角度来去尊重其他的信仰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内涵，我必须要先明确的表达，否则在这个讲义里面有非常严肃的一些内涵在此，所以我觉得我必要先明确的表达我的立场。Das ist etwas, was ich am Anfang dieser Erklärung ganz klarstellen möchte. Denn auch in diesem Text geht es manchmal sozusagen etwas hart zur Sache. Die Diskussion der verschiedenen Theorien und Traditionen in Indien wird hier auch aufgegriffen teilweise. Und dann ist es wichtig, dieses, was ich jetzt gesagt habe, dabei im Gedächtnis zu bewahren. Now, 现在呢，我将使用我原有的这个语言，就是藏文。那对我来讲是比较方便。那一般，我在介绍佛法的时候，首先我会介绍佛法的一个纲要，然后简单的介绍，简略的介绍。那之后呢，再讲到这个讲义的部分。那首先我们先简略的介绍佛法的一个内涵。Folgenden möchte ich auf Tibetisch weiter meinen Vortrag fortführen. Und normalerweise gebe ich zuerst eine kurze Einführung in den Buddhismus und komme dann zum eigentlichen Haupttext, mit dem wir uns beschäftigen wollen. Und möchte also zunächst eine kurze Einführung geben. Buddhism 是什么？我们讲到了所谓的佛法。但 Buddhism 是啥的？那所谓的佛法的意思呢？他说了 Buddha 是啥的？所以首先必须要认知什么叫做佛。是啥的？所谓的佛呢？以梵文来讲的话，有两种不同的意思。是啥的？所谓的 Buddha。的意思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净除所有的过患和过失，所以有净除的意思，净字的意思。那另一个意思呢，就是觉悟的意思。那如同像莲花开放般，就是有增长的意思。那在此的增长呢，就是觉悟的意思。所以我们翻成藏文的时候，那以前这些西藏的大医师他们翻译的时候呢，就是藏文不到的这一个意思，它有两个不同的一个解释方式嘛，就是净悟。所以翻成藏文的时候叫做桑杰，桑就是净的意思，杰就是增长净悟的意思。
所以藏文的藏字就是净，净治、净除。蝶字呢就是增长，如同上莲花开放般，那就是增长的意思，那也就代表觉悟的意思。而中文直接翻译的话叫做净悟，有点类似抉择的意思或者觉悟的意思。那在此我们先讲上字，就是净字的意思。那也就是说在唯名唯知的一个体性当中，那具有这个唯名唯知的体性的意识当中，我们去认知事物或认知境的时候，那因为有某种障碍去阻碍的缘故，所以我们意识去认知事物的时候，它没有办法淋漓尽致的发挥它所有的能力。那有这一个障碍嘛？那这个的障碍尽致尽除的缘故而说了尽字，也就是说我们唯名唯知的这个意识，它本身具有了解事物的能力，但是被某一种的障碍给阻挡了、遮挡了。那把这种的障碍拿掉、净除掉，而说了净字。那这个唯名唯知的体性的这个意识，它的能力发挥到最极限、淋漓尽致的时候，那它就能够完全的觉悟一切的事物、一切片知。而说了物字，所以藏文的这个翻译翻得非常的美妙。他先翻净后翻物，没有先翻物后翻净。当然我们也可以先说物后说净啊，为什么不能呢？其实它有它的用意的。为什么呢？因为了解事物的能力，我们不需要刻意的去承办它，它是自然拥有的。也就是一个唯名唯知的这个体性的意识呢，是我们具身所拥有的。我们本身具有了解事物的能力，可是这个能力它没有办法发挥到最大。为什么呢？是因为有一个障碍存在的缘故，所以要先拿掉这个障碍，我们才有办法把这个能力发挥到最大，才能够了解一切的事物。所以先说净后说物的。因此呢，所有的一切法能够认知，这种的认知的智慧增长的能力，我们具身是有的，可是被某种的障碍给阻挡的缘故，所以我们先要拿掉这种的障碍，先要净除这种的障碍啊。那净除这种的障碍，落垮那个顶呢？必须要从意识上来去 寻求净智的方法。那首先必须要去针对这个所谓的障碍的内涵，必须要去认知它障碍了什么。那它障碍的对象有什么呢？有如所有性和净所有性，也就是说有众多的法相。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众多的法相，这是在一个无寻无找的当中而来去名言安立存在的。那这个呢，我们称为叫做净所有性，也就是说很多的不同的五花八门、千百亿万种的这个法相的意思。那还有另外一种的存在，并非是我们看到般的而来去存在的。那这个的内容呢，就非常的困难了。那再次的讲义就主要讲到这部分的一个内涵，也就是说如同我们看到般的，并非是从他方面而有的，因此而形成了一个所谓的所看和所在的不同。也就是说我们不应该因由自己的看法而感到满足，而是说它的真正的存在，实际上的存在是什么呢？那又会产生另外一种的一个法性的内涵，那这个我们称为叫做如所有性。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看法和实际上所存在的是吻合的话，
那他的看法不应该有错误。可是并非是如此啊。因为如同看法般的他，实际上状况并非是如此的存在的。那他的存在方式是另外一种，就是远离了我们看法以外的另外一种的存在的方式了，那就是诸法的最究竟的一个存在的法性了。也就是说，他的究竟性质是什么？这个我们称为叫做真如本性，他原本的一个本性，究竟本性，也可以称为叫做如所有性。那要了解到这两种法性的时候，有某一种的障碍，这个我们称为叫做所知障。所以所知障可以分两者，阻碍尽所有性的认知的这个所知障，以及阻碍如所有性的这个所知障。那我刚刚翻译出阻碍尽所有性的这种障碍，这我们称为叫所知障。但是阻碍如所有性的一个认知的障碍呢，我们把它称为叫做烦恼障。所以这两者的障碍呢，就是让我们阻碍认知一切的法相。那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了解一切的法相，最主要是因为有愚痴的缘故。那这个障碍呢，本身可以再仔细的去分析的话，又可以分愚痴和非愚痴这两者。那愚痴呢，可以分两者，也就是所谓的无明，可以分两者。一个呢叫做不了解的一个无明，那这个呢不会有很大的伤害。但是另外一者是一个完全颠倒执着的一个认知，那这个呢就是有危险的。那还有一种的愚痴和无明呢，就是所谓的疑惑，也就是对于事物的一个不认知而产生的这种疑惑。所以这些种种的这个愚痴呢，都会阻碍着我们去认知一切的事物。所以我们心识本身具有认知所谓尽所有性和如所有性的这个能力，可是从心识上具有某一种的障碍，去阻碍我们了解如所有性，了解尽所有性，所以而产生了两种不同的障碍了。因为我们要认知的法相，认知的内涵有两者。那如果心的这个障碍是没有办法透过外缘或者是透过其他的因缘来去消灭的话，那我们抱怨痛苦是没有意义的。可是实际上却非如此。为什么呢？因为宝性论里面有说到了，烦恼乃暂时性，也就是说我们的意识本身它的一个体性当中并没有具有烦恼的性质。为什么呢？因为意识存在的时候不代表都一定有烦恼啊，所以代表说烦恼它是属于暂时性的，它不是在意识的性质当中融入的。而且烦恼都是来自于所谓的对于实际状况的不认知或者是颠倒的执着而产生的。但是实际的状况，所谓的真理是永远存在的，只是我们迟早的问题。终究一天我们都会了解到实际的状况是如何。我并不是说空性的意思，而是说每一法都有它的一个真理，都有它的一个真谛嘛，都有它一个实际的一个状况。那当我们了解的时候，因为真理是不灭的，真谛是不灭的，所以当我们了解到真理真谛实际状况的时候，那对实际状况的不认知，甚至于颠倒错误的认知，自然就能够去除了。所以烦恼的对治力是永远存在的。为什么呢？因为真理是永远存在的，实际状况是永远存在的。当我们了解实际状况的时候，那自然对实际状况的不认知，甚至于颠倒我错误的认知的这种烦恼呢，自然就能够消灭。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所执是相违的。所以当我们对实际状况
仔细的或者深入的去学习的时候，那当我们对实际状况认知的越深的时候，对于实际状况的一个不认知或者颠倒的一种执着，它的力量呢就能够慢慢慢慢的消落，甚至于减少或者完全的消失了。这是理由一，为什么烦恼属于暂时之间的理由一，再加上之前所说的烦恼并非属于意识的一个体性的缘故，所以呢我们是有办法消灭烦恼的，而产生了净。所谓的净悟，佛陀的这个解释，佛陀这个词义的解释，也就是说当我们净除了一切的这种障碍的时候，那当然所谓净除的意思并非是说净除了前刹那或后刹那，或者是净除了它的前因净除了后果，也不是这一回事，而是说透过某一种对治力的升起，那使得它对客的这个内涵没有办法继续的存在，那么这个叫做净除，这个叫做净治。可是我的也就是说所要遮止的断除的内涵透过某种的对治力完全彻底的消灭禁制的话，那由此而获得了断功德，也就是所谓的灭谛的意思。那这样的话呢，才有办法使 了解事物的能力呢发挥到最大，那才有办法真正觉悟一切法相而获得一切片知。因此所谓的佛是要必须透过努力的禁制这些种种的障碍才有办法获得了觉悟，并不是一开始就觉悟的意思。透过佛的这一个字的解释来讲，我们也可以认知，所以没有一个一开始就成佛的圣者，这是不可能的。三世诸佛都是透过有学道来去努力苦行修学之后，才有办法禁止一切的障碍而获得一切的这种果位的，绝非是一开始就成佛的或是圆满功德的。因此释迦牟尼佛以他走过来的经验跟我们说到了，也就是我们所获得的正量并没有办法像礼物般的给予我们，众生的痛苦没有办法用佛陀的手帮我们拿掉。也就是痛苦的因这些的恶业是没有办法透过大杯水啊或者是加持过的水来去洗涤的。那佛陀他所拥有的这些正量功德像赐予礼物般的可以给我们吗？是没有办法的。那佛陀怎么救护众生呢？也就是佛陀他个人是透过努力精进的这种苦行而来去净除一切的这种罪障，而来去获得诸法的觉悟。那以他个人的这种经验还有他走过来的这条道路，以如何的方法而去净除一切的罪障，以他个人的这个经验对众生的宣说，使众生了解到这一个解决烦恼之道，认知到这一种的方法，唯有透过众生自己努力精进去行这一种的方法，才有办法真正获得正量的。那刚刚这句偈颂文说到了唯识法地得解脱的时候，那也就是说佛陀在初转法轮的时候说到了四圣地的内涵，就是在此唯识法地即解脱的法地的意思。那佛陀在宣说四圣地的时候呢，以三种不同的方式来解说，以四地性质的方式，以四地作用的方式，以四地这个果实的方式而来去解说四圣地的。那这个呢，四地的内涵不只是佛法的基础以外，
那佛陀以这三种不同的这个解释的方式来去解说的时候是非常善巧的，讲到四谛性质的时候就讲到一般的实际的状况是如何，那讲到四谛作用的时候呢，是说配合这个实际的状况我们要如何去取舍，也就是说如我们因为想要离苦得乐，所以我们应该如何取舍，这叫做四谛的作用。那以四谛果实的方式去诠释四圣谛的时候，就是说我们配合实际的状况，当我们因有离苦得乐去如实的去取舍的时候，我们会获得如何的果实呢？所以这三种不同的解释的方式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在讲到第一个四谛性质的时候，说到了污染地的因果以及清净地的因果，也就是我们不想要的痛苦污染地它是由什么样的因而产生，它的果实是什么。我们想要的快乐可以分两者，快乐是从何处而有，由这个方法而得到什么样的快乐。所以首先讲污染地的这个因果，所以佛陀先讲到了苦地。苦地就是说我们不想要的痛苦并非是无因而有或者常因而有，它是有因而有的。那这个因缘是什么呢？于是说到了极地。那之后佛陀又说到了我们想要追求的快乐，所谓的快乐是真正完全的一个自在。那这一种的自在是怎么样去获得？这种永恒的快乐是如何去获得？是完全透过去除苦因之后来去获得的。那这个快乐究竟的快乐是否可得到呢？是可以得到的，它是有因缘的。于是说到了不只说了断地以外，为了获得断地而说了这个道地的，所谓断地就是灭地了，就是灭除所有的痛苦和痛苦之因才是永恒的快乐。那这个呢是有方法来去获得的，那这个方法是什么呢？就是道地的。所以佛陀说了四圣地的内涵，也就是说如果实际的状况是如此的话，那我们现在没有办法看到这个灭地啊还有道地啊。虽然我们现在是无法看到的，但是仔细的去思考的话，所谓的灭地的性质是什么呢？最主要是讲到了心的空性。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心的这些的烦恼或者污染障碍等，最主要是由对心的空性的不认知或错误的认知而去产生的。所以当我们去净除这些障碍的时候，是在心的空性当中而去净除的。所以在心的空性的不认知当中而产生这些种种的障碍，当我们进入这些障碍的时候，是认知心的空性当中，在心的空性下而来去进出一切的这种障碍的。所以心的空性是一直都有的，无论佛有没有来到这世间，心的空性是永远存在的。所以我们在心的空性当中进出了这些种种的障碍，也是透过新的空性的认识才有办法进出障碍的缘故，而说到了这个灭地的内涵以及如何获得灭地的方法，也就是道地，而说了清净地的因果。那因为四圣地的存在，所以呢在佛法的教理里面非常重要的去诠释了缘起和因果的这个道理。那也就是说这些的快乐和痛苦绝非是无因而有，也非是常因而有，也非是造物主内心晃摇或者动摇而产生的。所以无着菩萨很明确的解释了这个道理，而说到了三因缘：不动缘、无常缘以及能力缘，有说到三缘。在缘起经里面有说到由此故生此，由此生此故生此，也就是说有无明自然有行。没有人明明知道痛苦的情况下而来去造作痛苦之因的，
但是问为什么我们不想要痛苦的情况当中却仍然会遭遇痛苦呢？是因为无明的缘故，不知道的缘故。所以我说到了能力缘，那生死故生，生死故生死呢，说到了每一个果实都有它的一个前因才有办法产生，这个前因必须有它之前的前因而产生的。因此我们没有办法说没有一个因、不是果的，因为每一个因它的之前又有 其他的一个因，所以比起自己的前因来讲的话自己是果，但是比起后自己的后果而言自己是因，所以每一个因既是果，每一个果也是因，而说到了无常缘。所以在缘起经说到了生此故生此，也就是说一切的果实必须要透过无常因而生，无常缘而生，没有办法透过常因而生。因为果既然是改变性的话，那它的因必须要改变性质的因才有办法的。那所谓的不动缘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并非是造物主去创造出来的，造物主的想法而去变化出来的。而说到了不动缘，那这三缘所要表示所要意味的内涵是什么呢？一切的有为法都是透过这个三缘而来去形成的，我们的一切的快乐和痛苦也就是唯有透过自己的同类因和因缘聚合之后而产生的。所以这是佛法的教义里面所谓的缘起 Bhatisamubhat， 缘起的最主要内涵也就是如此。这个是缘，这个缘起基本的概念呢，是一切佛教的内部宗义都共同主张的。那再讲更详细一点的话，就是说到了十二缘起。所以我们说到十二缘起的时候，把它取名为缘起二字啊。那也就是说，这十二支啊生死的流转，都是由它自己的因缘而产生。那每一个被因缘聚合而生的果，它又有影响后者的能力，而说到了缘起。那缘起也就是说到了因缘，因缘而有的而生起的意思。那如果我们针对这个缘起的内涵去思考的话，这个果实必须要依赖着因缘聚合而有才有办法生起，所以果依赖着因，这是很明显的，我们可以知道肉眼看得到的。但是仔细的这样去想的话，我们说这个因是某一个果的因，那是不是代表说因也依赖着果而安立成因了呢？因为我们说到因的时候是某一个果的因嘛，所以代表说因它依赖着果而安立为因的缘故，所以因依赖着果了。但是又很矛盾的就是因先有果才后有啊，那因要怎么样去依赖果呢？但是因我们又必须把它安立成因，那说因的时候是不是代表说因为有一个后果我们才说它为因了呢？如同之前所说的，没有一个不生果的因吗？没有后果的话这是不可能成为因的，所以一切的因都有它的后果。所以因果之间的一个关系，仔细的去思考的话，其实因也是依赖着后果而安立的，而存在的。我们说到了因的时候，就说到了能义者或能力者或是能生者，如果没有所生的果，如何说是能生的因呢？这是没有办法的。没有一个被利的果，我们如何说能力的因呢？这也是没有办法的。所以因要成为因也是依赖着果而说了因了。
但是在因的时候是没有果的，果的时候也是没有因的。但是在因的时候要形成为因，虽然在因的时候并没有那个果实，如果去仔细找寻找它的存在的话是找不到的。在将来果位的时候也是没有因的，因为的时候是没有果的。但是在因时，因为将来会生果的缘故，所以依赖着这个缘起而说了它是因的。实际上来讲的话，也就是说没有孩子的时候不可能成为父母了，有孩子的时候我们才说是父母的。但是我们平常有说孩子是从母父母而生，但是没有孩子的时候不能说是父母啊，那有孩子之后才有父母啊。那是在无寻无找的当下而去说的。我们要说父母先有后知后有，可是实际上仔细的去寻找之后变成好像类似父母和孩子同时产生，并非是如此的。这是因为后来会生的缘故，所以我们把它取名为父母先有。又像作者做事做出来讲的话，是互相依赖着安利而有的。没有做事，我们没有办法安利作者和做出；没有作者，我们又无法安利是做出和做事。所以这是互相依赖关带而有的。所以必须要做事，才会形成作者以及做出啊。所以作者、做事、做出这三者都是互相依赖着而有的。如果没有作者的话，也没有做处和做事了。所以呢，佛说了，何故缘生而无生？于此无能有生性，何者依缘故说空？何者知空不放逸？也就是说，因为依赖着因缘而生的缘故，完全依赖着因缘，所以并非是自利自己让自己而产生的。所以这是依赖他缘而有的缘故，并非是不依赖依靠自利而让自己产生的。因为完全依靠他利的缘故，不是以自利而产生，所以又说了无生。所以无生的意思呢，不是以自利而生的意思。于此无能有生性，因为完全依赖他利的缘故，所以自利而有的生性呢是不可能有的。何止依空故说空？所以所谓的空性，就是说完全它的存在和它的一个性质是完全依赖着它有，并不是自己的力量而让自己产生。所以呢，所谓的空性并不是否定了它的存在，而是更加确定了它的存在。可是这个存在的方式呢，与我们所看法是不吻合的，因为我们看任何一法的时候，就是说独立自己而让自己产生的，并非是如此的。所以透过了缘起的道理而来去远离了恶边，而去入中道的，并非是自己而有的实边，也并非是完全没有的空边，而来去入中道的。所以所谓的缘起，所谓的空性，是绝对依赖着他缘而有，但在这个同时却又能够破除是自己而有的自信而有的这种常识。每一法都有它的一个之分的，都有它的一个，之分，或者是它的一个方分。就像纵使是无为虚空来讲的话，也有分东边的无为虚空、西边的无为虚空，都有它的一个之分，都有它的一个方分而有。那依赖着它的方分而取名而有的。所以我们想到了 space 或者无为虚空的时候，都有它的一个东西南北四面的一个方分呢。所以方分依赖着方分而说到了合合体，依赖着合合体而说了方分，都是互相依赖着而有的。所谓的合合体其实也是众多的方分聚合而有的。那这个方分我们要把它取理为方分的时候，是某一个聚合体的方分，我们才有说
才有办法说这是某一个东西或者某一个合体的方分嘛。所以这一切的法相都是互相依赖而有而形成的这些种种的作用的，没有一个独立的自己的力量让自己形成或自己的呈现，没有一个自己的一个性质的。这是中观派论师所主张的一个中观论点。如果再深入的去认知的话，就是色并非由空性而空，因为色法本身是空故。那曾经有说到这一句话，佛在讲三解脱门的时候曾经说到了，也就是说我们要空性的这一个所依有法这个色法来讲的话，色法并非由空性而空，因为色法本身是性空故。这是什么意思呢？无论是色法或者是总之我们会看到一切的这个法相，那这些的法相我们会认为说所看的这个存在的方式是没有错误的，我们会觉得说好像从他那边呈现让我们看到，我们会觉得说从他那边呈现让我们看到啊，这个是没有任何错误的，这个是他的最基本的有的定义。那把这个设定为有的定义的话，那再来去说其他的空性就不是真正最细微的空性了。所以我说了，色并非空性而说空，因为你已经把色法认定为是从他那边而有了。如果你认为说色法是从他那边而有，这是为色法最基本的一个存在定义的话，再去说其他的空性呢是没有意义的了。因为你所说的空性并没有办法真正的伤害到这一个色法的自信呢，因为实际上没有任何一法是从他那边而有的，所以说色法是空性故。那现在量子力学家他们有说到针对物质啊去观察研究之后，那他们找不到最细微的一个物质体，那难道这些都没有了吗？因为物质再去解剖之后完全都找不到的时候，代表说这物质是不存在吗？难道是我们要去否定了它的作用，否定它的存在吗？这是不行的，因为我们在自己的觉受上或者是我们的感受上可以体会到它的作用，可以体会到它的存在啊。那它是怎么存在的呢？所以佛说诸法是为名是安立而有的，也就是说从镜上是找不到它的存在的，从镜上我们是没有办法用手指指出它的一个存在，但是又不能否定了它的存在。那它存在的方式呢，就是名是安立而有了。但是我们看任何一法的时候不会认为说这是一个名是概念而去安立产生，会觉得说是从它本身呈现让我们看到。那这一种的没有从它那边而有的这个空性是最深奥的最细微的空性。所以这一种的空性可以不偏于任何的有为法以及无为法。所以所谓的缘起的内涵可以分三者，一个是因果的缘起，一个是依赖在方分而安立而有的缘起，那一个呢就是最细微的缘起，也就是为名是安立的缘起了。如同提婆菩萨如同不是提婆菩萨说错了，是佛护论师他曾经有说到了，如果他本身是自主而有的话，那何需要去安立呢？和需要依赖的缘起呢是没有意义的，因为缘起的缘故，所以它不是自己而有的，不是自性而有的。这是佛护论师所说的。所以
在四百论里面说到最细微的这一个甚深空性的这一个缘起。那在这个同时也说到了这个方便品空性空正见的这个资粮的方便品。那首先我先大致上介绍一下空性的内涵。Wir haben etwas entgegenzuwirken, hat eben der Buddha die, das abhängige Entstehen gelehrt, wobei es diese drei Ebenen gibt. 刚刚法王念诵的那个《三摩地王经》的经文是“何故缘生而无生？何故缘生而无生？于此无能有生性。何者依缘故说空？何者知空不放逸？”我再重复一次：“何故缘生而无生？”于此无能有生性，何者依缘故说空，何者知空不放逸。Tuling im Buddhismus erklärt, die man zusammenfassend als den Aspekt der Methode bezeichnet. Da, Rabji, 就是我，Rabji就是我的。那在十六品。他们的时候就说到了，是的，他们说了个女受诵的，大约在二十三句寄送的时候，很抱歉，中文的部分，中文的讲义，我下午的时候啊会放在那个耳机那边的地方。我不能先去读原了。那在二十三句寄送的时候说到了，若法本性有，见空有何得？如果诸法有他自己的一个性质，从他自己而产生的话，如果这是一个实际状况的话，那了解空性就没有任何的功德了。所以由此代表说，在实际上的状况来讲的话，诸法并非有自己的以自己的力量而产生自己的性质啊。我不忍心就有那东东人的继续，但我不忍心就没把的没把的。那如果我们认知到实际上的状况，也就是说诸法本身没有自己的一个性质，没有自信，那为什么要了解到这种诸法无有自信的这个道理呢？了解空性又有什么样的功德呢？所以，如同入行论里面，那在此也一样的意思。虚妄分别缚，虚妄分别缚，正空见能除。也就是在入行论里面有说到了，妄见乃系缚，也就是说，所谓的空性的意思呢，就是了解到诸法的究竟的实际的状况。那透过当然我们有很多的妄念，那为了要去除这些种种的妄念，我们要了解很多的法，难道这些的法都要先了解才有办法真正获得解脱吗？不是这个意思，而说究竟的这个性质，因为我们不认知的缘故而产生这些其他的种种妄念。因此我们要了解到诸法的究竟性质的话，了解到这个空性的话，才有办法真正的从痛苦的因缘当中获得解脱。因此为了真正的能够离苦得乐，任何的生命体，一切的痛苦最主要是由烦恼而产生。那这个烦恼的根本就是因为对诸法的究竟性质不认知，错误的颠倒执着而产生这些种种烦恼。所以虚妄分别缚，正空见能除。要不然的话，我们会认为说了解空性好像没有什么意义，绝对不是的。所以透过这后二句，我们可以知道，空性的认知是非常重要的。那入行论里面有说到了，因为它是痛苦一切的根源。这个真实执着是一些痛苦的根源，所以唯有透过空性的认知，才有办法去除一切的痛苦。
那今天早上部分先到此为止。就是至于这个讲义，四百论的讲义呢，我将会尽快的，就是现在结束之后，我会给那个邀请单位，请他们复制。那上次因为沟通的误会上，所以他们认为好像不需要复印，可能是我沟通上出了问题。那很抱歉，请大家原谅。那就是下午的时候，请你们到那个领取耳机的地方那个柜台，我去拿四百论。谢谢合作。Einen kleinen Moment bitte. Meine Damen und Herren, ich habe eine kurze technische Ansage. Es wäre nett und freundlich, wenn die Leute, die ein Tagesticket haben und Deutsch sprechen, ihre Kopfhörer wieder zurückbringen. Wir haben die Headsets ausschließlich für ausländische Gäste reserviert und wir haben nicht genügend Geräte zur Verfügung. Das heißt also, Leute, die von weit her gereist sind, haben nicht die Möglichkeit oder hatten jetzt nicht die Möglichkeit,zuzuhören, die Übersetzung zu hören. Deswegen wäre es ein Zeichen des Mitgefühls und der